出馬仙只用一張符紙，竟讓男人多活9年，而法事刚刚完成，男人就恩将仇报。出马仙仅凭一个眼神，把男人吓得魂飞魄散。这部電影只有15分鐘，竟被2個18線演員拍出了一部國產懸疑佳作，精巧地講述了一段窺探因果、逆天改命的故事。我相信你看了這個影片之後，肯定會和我一樣，看出了所有隱藏的細節，卻沒有猜到最後的結局。陸儀是十里八鄉有名的出馬仙，他有個鐵打的規矩，日落不算命。而這天晚上，門外傳來了急促的敲門聲。陸儀關掉了收音機，細聽外面的情況，卻不經意的被手中的繡花針扎了一下。陸儀頓時有一種不祥的預感，轉頭看向了佛堂。此時門外有個男人不斷的敲門，口中喊着要算命。這麼晚了，不看事兒了？你給我看一下吧，我來一趟挺不容易的，行嗎，陸儀？男人在外面苦苦哀求，陸儀心軟了。若不是攤上了大事，一個大男人不至於這麼低三下四。陸儀動了惻隱之心。隨後，他把男人叫進屋，自己在佛堂虔誠的上香。陸儀一番念詞之後，開始入定請神。男人懂事的掏出了100塊錢，放在了香爐旁，這叫做壓堂錢，是行業內的規矩。報一下生日時辰。85年12月7號。陰曆。陰曆10月26。屬牛的呀。你幾點生的？大概5、6點。同一天生的不是一個時辰的命都不一樣，這玩意可不能瞎說啊。男人仔細想了想，報出了自己準確的出生時間。隨後陸儀開始掐算，慢慢的他心裡對來者所求之事已經有了明確的答案。但行內有規矩，要等香客說出想要問的問題，點香點馬才能說出答案，否則不可輕易道破天機。你想問點啥呀？問問孩子。你家孩子是個姑娘。今年多大了？12。挺文靜個孩子，梳2個小辮兒。孩子長大以後啊，工作應該在南方。這個答案與男人心裡想的一模一樣，他皺了一下眉頭，隨即又繼續追問：南方哪兒呢？孩子也太小了，這麼遠的事兒不好說。那我要去南方，你看行嗎？你去幹啥呀？打工唄。想啥時候走？今天晚上就想走。陸儀繼續沉思，口中念念有詞。卦象上看，還真不好走。為啥呢？我看有2個擋道的。你呀，應該有個關口。陸儀的答覆再一次戳中了男人的心裡。他知道陸儀說的是哪2個人，但他沒有應答，而是點了一根煙，等着陸儀的下文。一個是你親近的人，另一個嘛，還挺強勢，一直壓着呢。男人不敢吭聲，因為陸儀算得太準了。而緊接着，陸儀看了一眼香頭，左右兩側的香灰瞬間掉落。陸儀讀懂了其中的暗示，這2個不是活人。這2個人啊，還在嗎？男人瞬間緊張了，他腦子裡不自覺地想起了什麼，但事關重大，他又心存僥倖，怕只是湊巧，這個神婆沒準在誆他。男人含糊其辭地回答：我猜。而聽見男人沒有往下說，陸儀沒有耐心繼續陪他打啞謎了。你到底想問我點啥呢？我還有多少時間陪着我女兒？1分鐘，1年，都有可能。只有1年了嗎？我不好說。二人心中明明知道對方指的是啥，但都沒有捅破，因為一旦話說出來，就沒有辦法收場了。而男人想，陸儀或許是他的最後一根救命稻草。幫我破一下。你把事兒都做絕了。此言一出，男人知道陸儀對他的事已經了如指掌，他不再繼續打啞謎了，將事情的原委一一道來。是他們把事兒做絕了。我堵着他們2次，在床上。忍不了的。
他们罪不至死。他用枪指着我的头。男人叫杨大民，妻子偷情被他捉奸在床，而那个情夫还是警察。二人被杨大民堵到之后，非但没有心虚，反而当面侮辱他。杨大民虽然是个普通的修理工，没有对方有社会地位，但他也是条汉子。二人当面的羞辱让他起了杀心，将二人都杀死在了床上。他自知难逃一死，但心中放不下12岁的女兒。如果他被判死刑，女兒就成了孤兒。他想躲到南方，等女兒長大後再接受法律制裁。可现如今，他走投無路，把所有的希望都寄托在能改命的路易身上。欠的債都得還，我幫不了你。我欠的債我還，就是女兒太小了，實在放心不下。路易沒有應答，而是一直注視着牆上的觀音畫像，等着神明給他指引。就再給我一次機會吧。神明普度眾生，慈悲為懷，最終決定替楊大民破了這道難關。路易取來符紙，口中念念有詞，手中拿着符紙在楊大民的頭上左3圈右3圈，施法為他逆天改命。而後路易將符紙燃盡在水中，讓楊大民一口飲下符水，這場改命儀式就此法成。我保你還有9年時間，會有機會再和你女兒見面。9年以後，女兒已經21歲，楊大民心滿意足了。此時門外卻突然傳來了一陣敲門聲，還有若有若無的警笛聲。楊大民瞬間心頭一緊，下意識地掏出了手槍。路易輕輕地按住了他，示意他不要輕舉妄動。而此時牆上的鐘擺開始搖動，門外的敲門聲還在繼續。也会被寒冷籠罩。那麼這場暴風雪呢，將會在今晚登陸本市。路易放下了手中的鞋墊，關掉了收音機，看向了堂口中的佛像。其實剛剛的一切都是神明給路易的幻境。在這5分鐘的幻境裡，鐘錶是停止的，水是不熱的。神明將要發生的一切告訴了路易，也警告路易不可強行介入他人的因果宿命。因為神明已經預測到，就在5分鐘之後，一定會有警方來排查。門外的殺人犯一旦進了屋，定會在這裡被抓。或許男人情急之下拒捕，會傷了路易的性命；或許男人會當場被擊斃，也就是幻境中路易所說，男人的壽命剩下1分鐘，或者1天，或者1年。但如果路易沒有開門，楊大民將會繼續趕路，或許他也就陰差陽錯的躲過了警方的排查，多了很多種逃走的可能。那麼在某種意義上講，他就是被改命了。影片到此結束。這部電影叫做《暴雪南風》，導演在影片的結尾做了一個楊大民背影的長鏡頭，留給了觀眾無盡的猜測。我個人猜測，可能如路易所說，楊大民帶着女兒去了南方，而他這剩餘的9年壽命，8年用來照顧女兒長大，1年用來投案自首，等待宣判，最終在第9年被執行死刑。看完了影片之後，不得不佩服這位導演，巧妙地設計了很多細節，比如停止的鐘擺、演員的微表情、佛像的隱喻，在短短15分鐘之內將故事講得完整，人物刻畫的立體。這個開放的結局又留給觀眾多種解讀和猜測。而整部電影的核心就是宿命和因果，冥冥之中自有安排。